继续来关心，针对着彰化市大埔地区以及花坛彰湾路往来的彰化交流道大埔这水沟护花拓宽工程，经过多方努力哦，总算是有了明确的答案。中央营建署是答应上拨6900万元的规划费用，予彰化县政府，予县政府哦会当初步来规划。啊，那是这个后续的工程，嘛依照行程来进行补助。彰化市大埔这水沟护花道路是通往彰化交流道便利的小路，经过多方面努力，立法委员黄秀峰找来营建署官员南下现场会勘，要让彰化市甲花坛民众更加便利、更加顺畅的道路。彰化市花坛这边的民众啊，要到交流道的话，他唯一的道路就是到中央路进到这个交流道。那未来如果说有咱的这条大埔节水沟旁边的这个提案道路来当做完成的时阵，可以减少市区的塞车的这个状况，也影响到整个彰化市的一个发展，所以今天特别邀请我们的营建署。营建署副署长表示，中央一直经支持这项重要的交通建设，全力配合彰化县政府，卖成本6900万元的规划费和彰化县政府后续工程。再个依照进度来补助。以阮中央的立场来讲，阮是会当全尽下会尽量来协助来配合安尼啦吼。啊，这个工程实际上，他拄啊，伫迄个林处长的干部内面，大家嘛知影讲，伫这个技术上来讲，伊算。马上无好做。县府干部处指出，大埔这水沟拓宽工程将会对中兴路，也就是建国科大边，一直拓宽到彰化果菜市场。目前这条天花道路嘛，已经对风信道路提升到一般道路，预计总工程经费需要26亿8000万。大庄新闻张世良彰化采访报道。